注意看，鸟妈妈正在专心孵蛋呢。突然，它起身离开了，留下2个蛋在那儿。左边的那个蛋里面的雏鸟已经开始破壳了。它不停地挣扎着，想要出来。现在我们近距离观察，可以看到蛋壳上的裂缝越来越大。这时，鸟妈妈回来了。它轻轻地把蛋翻了个面，继续孵化。过了大约1个小时，一只可爱的小雏鸟终于探出了头。它看起来很有活力，很有精神，虽然它还是有些脆弱。我们可以清晰地看到，它的羽毛还是湿漉漉的。才过了1个多小时，这只小雏鸟就已经像是个小大人了。它身体的羽毛还是湿润的，它一直在叫唤着。现在看起来它越来越强壮，估计再过几个小时就能下水游泳了。